到郑浩单拍了，那你去拍他，帅死了，帅死了！在录影。对啊，上面很帅，然后下面哎，轮胎男神在这里。哦，轮胎男神。那天穿情侣装，对啊，特地挑的。平常会穿情侣装。我们都会不自觉的穿。对啊，我换他了，换他了。输了。没有在录影。那你去拍你的程序。笑一下，笑一下。有死角哎。夜广。但是每个角度都好，不用靠墙。哎，太大了，超大哎！你刚刚好吗？小目不转睛了。怎么了？你刚刚说什么？我刚刚说他每个角度都很好。你在看谁啊？我在看整体角度。那你就不看镜头这样？就是因为我没办法开啊。收工，好了，结束了。他刚算了，他上完。已经。